这个是在 Costco 买的一个 Earthbound Farmer Organic Baby 的菠菜，这个是在 Amazon 买的一个 Tolerant Organic 一个儿童的意面，里面没有这些致敏的一个元素。然后还有这个 Gerber 的一个beef 的一个肉泥，但是在山姆买的2.4块，然后24个。樱桃番茄也是在山姆买的。先烧水，准备先煮一个意面。现在水开了，我们把这个动物的意面放下去，要慢一点。OK， 放这么多差不多就可以了。然后煮个7到8分钟，我们现在开始计时。我们等水开的时候，可以先把其他的东西准备一下，把西红柿切一下。7分钟之后好了，然后我们关火。我们现在用刚才煮意面然后的水来把这个菠菜炒一下。然后我们在这个菠菜焯好的菠菜里面打一个蛋，那我们把这个蛋打一下，跟菠菜混合在一起。打均匀就可以了。差不多了。切成孩子可以方便吞咽的一个大小。
我们等那个蛋卷凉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把刚才做的这个意面加点肉泥，这样口感会更好，孩子也会更加爱吃。加一点肉泥拌一下。放到这个辅食碗里面。